叔叔，阿姨呢？刚才还在这儿呢，她觉得不太舒服，我去给她买个饮料，回来人就不见了，电话也不接。您别担心，她应该是到处走走。这样，你我分头找一下，先别告诉高姐，免得她担心。对，我去那边。嗯， 各位选手，请做好准备，再次提醒一下，不允许带任何的私人物品。比赛还有半个小时就要正式开始了。妈，汉月，你给我老实点！给我，还给我！妈，你那边怎么那么吵？给我！吴小慈，不许打电话给我女儿，把手机还给我。妈。 接到妈妈的电话，听到吴小慈和妈妈争执的声音，你们母女俩到底想要怎么样？我不知道，高姐，你们之间任何事情都跟我没关系，别再来干扰我比赛了，好不好？不管你之前知不知道，但是现在你必须跟我一起想办法。如果你妈妈有一丝一毫伤害我妈妈的行为，那就是在犯罪，你也不希望你妈妈走上歧途吧？你别小题大做。 什么？接电话呀！一起去找他们。不行，比赛还有半小时开始了，我不能走。高慧，比赛重要还是你妈妈重要？现在赢队伍最重要。但愿你不会后悔。 这位选手，比赛就要开始了。如果你回不来的话，会被取消比赛资格的。现在我有重要的事情必须要出去，后果我自己承担。玉芝，你也知道妈妈不见了，她现在跟吴小慈在一起。不行，我必须要先找到妈妈，不然的话我怎么可以放心比赛呢？小金。 小杰，你看到妈妈了吗？我还没找到她，你出来干嘛？马上要比赛了，你还不准备？她跟吴小慈在一起，我担心她会有事。喂，高姐，我跟你妈妈现在在老房子，来不来你自己选吧。喂，怎么了？她真的被吴小慈带走了，我现在要去老房子找她。这怎么行啊？ 这比赛对你来说太重要了，你绝对不能错过。我去找你妈妈。不行，我一定要亲自确认妈妈的安全。没有妈妈，这场比赛就毫无意义了。哎，妈不会真的做傻事吧？ 我只相信你的那个人，曲总。我向您保证，我一定会赢，否则我自愿退出珠宝设计圈。可是如果我走了，等于比赛提前出局，那我在设计界的未来也跟着完了。 没事，吴小慈。好了好了，别再说了，现在赶回去还来得及。快走吧。哎哎，你。
当年，我的设计遇到了瓶颈，确实是看到了你画的蝴蝶。我借鉴了外形和颜色，但是我做了很大的改动。谁能说最后得了那么大的奖没有我的功劳呢？可抄袭就是抄袭，在错误的基础上，不管建造多漂亮的建筑，一切也不过是海市蜃楼。是。 可是我已经得到了报应，我的婚姻破裂了，现在我的事业一败涂地，所有的人都说我所有的设计全是抄袭的。高杰，我求你了，慧慧是无辜的，你不要跟慧慧争了好吗？这个比赛对她来讲太重要了，难道对我就不重要了吗？ 于志说，他正把高杰的妈妈带去潘家老房子，我正开车过去呢。雪，求求你一定要把我妈平安带回来，千万别让她坐错事了。我答应你，慧慧必须赢，只有赢，才能消除所有负面对她的影响。吴小慈，你用这种方法，就算慧慧拿了冠军，又有什么意义呢？ 看看别的门能不能出去，快去，小杰。潘越，我求你了，这一切都是我的错，跟慧慧一点关系都没有，我是无辜的。高杰也是无辜的呀。潘越，我的老公已经离开了我，我不想再扯我女儿的后腿，你跟高杰说一说，不要再跟慧慧争了好吗？你以为你是在帮孩子，可实际上你在害她。 你是在告诉他，为了赢可以不择手段，任何事情都可以拿来交换。可是凡事都是有代价的，到他不得不输的那一天，他承受得起吗？潘越，我已经没有老公了，我不可以再没有女儿，我不懂讲什么大道理，我只会实实在在的帮孩子。孩子要成名要成功，我就赴汤蹈火，付出一切代价，我也这么去做。难道我错了吗？ 你可以帮他，但是不能牺牲别人为代价。你今天可以教他牺牲别人，利用别人，明天你没有价值的时候，他也会把你抛得远远的。这种母女关系是你想要的吗？吴小慈，你醒醒吧！你这个样子，真的是太可怜了。小心！哎，吴小慈，交给我。吴小慈，你的手受伤了。哎呀！ 我没事啊，没事煎了。哎，爸，你别再砸了。你第一次叫我爸，我一定要让你去参加比赛。放心，来，让开点。爸，你别这样，你的手已经受伤了。没事。 好，我来想办法，你退后一点。雨芝，怎么了？他们的门从里面锁上了，我帮你一起。来，雨芝，别冲！雨芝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走。 错过了设计师最重要的比赛，你会有遗憾吗？时间在不停的流逝，生命的每一秒都在逝去。我想要留住那些意义非凡的故事，为自己。
也为身边的人，这才是我做设计的意义。人生不只有一场比赛，用一生去做好一件事，就是一份幸运。赶上了。我的这款设计名为太阳，以公主方切割黄钻为主石，象征着太阳至高无上的荣光。在造型上，这款设计的巧妙之处在于展开如同盛开的向日葵，充满了生命力的张力，而合拢时又如同一顶为尊贵加冕的皇冠。我对孕育这个词的理解是，太阳孕育了世间万物，是生命的主宰，而我的作品正是那璀璨夺目的中心，让大千世界为之失色，只能依附而生。谢谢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请最后一位选手高杰上场，为大家介绍他的作品。我的作品名为生命，结构上分为三个部分，分别为头部、翅膀、尾羽，既可独自佩戴，又能有机结合，这便是我对孕育这个主题的理解。我们来到这个世界上，让人生变得温暖与幸福的，是我们与他人之间的联系，因爱与了解而感到温暖，因被爱被需要而得到幸福，感恩生命，作品才有了生命。其实设计灵感是来自于我妈妈，是她给了我生命，也是她引导我走上设计师的道路，在我无数次想要放弃的时候替我擦掉眼泪。小杰不哭，谁欺负你？我打他，我最爱小杰了。你抱抱。我最爱小杰了。妈妈说，自己的设计师生涯已经结束，但我想在这里对妈妈说，我是你生命的延续，我所做的一切设计都是来源于你，孕育我的你，请不要放弃，就如同你鼓励我的那般。不可以，我只想要安心，只想凝视彼此深邃的眼睛，因为是你在痛也用力抱紧。
尽了最大的努力，竟然还是输了，而且是彻彻底底的输了。慧慧，快来医院，你妈出事了。什么？高姐，你是李玉的冠军，期待在全球的舞台上看到你为中国的设计师争光。谢谢林老师的鼓励，我想请我妈妈上台，跟我一起分享这座奖杯。当然可以啊，妈。去吧，阿姨。学习设计，妈，你是我最大最大的骄傲。阿姨磕到脑袋昏迷了，现在抢救。你不是答应我把她带回来的吗？我妈怎么伤的？她自己把自己绊倒了。怎么可能？你妈妈会变成这样，都是为了你。阿罗，我跟她说过了，我是我，她是她，我又不是她的附属。闭嘴！她怕抄袭的事情会影响到你。所以千方百计的想让你在比赛里拿到冠军，他甚至跑去阻止小杰参加比赛。这么做当然不对，他为了保证你的前途，甚至不惜毁了他自己呀。他必须要接受道德的谴责，甚至法律的制裁。但发生了这么多事，你有认真反省过吗？坚强的后盾，你放心，无论付出什么样的代价，妈妈都会让你的事业一帆风顺的。你看看这段时间你都做了什么？我走到哪儿都要带着抄袭者女儿的名声，人家还怎么来欣赏我的设计呢？不行，我求妈妈，对不起，妈妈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错了。如果不是我一意孤行，也不会铸下大错。当年我抄袭了潘越的作品，
害潘月浑浑噩噩过了20年，又间接导致潘老爷子去世，我做了这么多错事，他们母女最终却宽宏大量，没有追究我的法律责任，更让我惭愧到无地自容。那慢有进步啊，我能看懂你想表达的。你呀、就别安慰我了。自从半年前脑部受伤以后，你看看我画的，画个直线像波浪，画个圆圈像三角。哎呀，我这辈子是做不了设计了。对设计师来说，最大的打击莫过于永远失去设计能力。这也时刻提醒我不断反省过去犯下的错。妈妈，你看是不是你心里想的样子？慧慧，你怎么知道我心里是这么想的？母女连心，妈妈以后再也不要说自己做不了设计了，以后我会做妈妈的画笔的。慧慧，你真的想好了吗？今后有什么打算？那你跟于毅怎么办呢？我做了那么伤害他的事情，以他的性格不会再原谅我了。我的所作所为对不起所有人，虽然高杰说不再追究，但我也没有脸面在这个行业继续待下去，更无法奢求他们所有人的谅解。这半年我一直在问自己，我到底哪里做错了，最后搞得自己事业尽毁，婚姻失败，有一段时间甚至到了情绪崩溃的边缘。忽然有一天我反问自己，为什么不能承认错误呢？我要是早点明白这些道理，早一点跟潘月说声道歉，主动对潘家做出补偿，或者对你爸爸宽容一些，也许是不是最后也不会搞成这个样子。妈，都过去了。是，都过去了。可是在我身上留下的遗憾，我不想让你重复。你如果放得下羽翼，半年前你就放下了。如果你放不下，为什么不能主动一点呢？可能你的一声抱歉就能把它挽回呢。这已经是第三家分店开业了，你的公司才成立了半年左右，怎么会取得这么好的成绩呢？首先，我们不是单纯的在售卖宝石，我们是俯身倾听消费者的心声，让婚戒回归到它最初的模样。大家一会儿可以进店去体验，这样可以更加切身的感受到我们一枚婚戒一个故事的理念。请，里面请，请。这边请，请。于毅，
贺你啊！你们公司现在规模越来越大了，半年内就开了好几家店。我还听说国际最顶尖的设计师都要主动签你们。光是工作，你就忙不过来了吧？谢谢。你今天怎么会来的？我下周要陪妈妈去国外了，所以临行之前，我想来跟你道个别。哦，你要出国了？那你去多久啊？不好说，看我妈妈的病情吧。其实我今天……不好意思啊。喂，李总，怎么了？地展那边还有两个问题要采访您。哦，好的好的，我知道了，马上就回来。慧慧，你刚才说……没什么，祝你一切都好。哦，谢谢，那也祝你一路顺风。到国外的话，有任何事情都可以给我打电话。谢谢。那你忙吧，我先走了。再见。再见。挽回你，但是我怕被你直接拒绝，我没有办法承受这样的结果。但是今天，我不想再逃避了，雨夜，一切都是我的错，我不该拿你对我的好一次又一次的伤害你。可是当我醒过来的时候，我才发现我已经把你弄丢了。过的机会吗？说完了。如果你给的不是我想要的答案，那我请求你也不要开口说拒绝的话。可以吧？中介啊，中介啊，好好好好，再往右，往上一点，哎，可以，还要往右吗？可以吧？这里可以，差不多，好，这个贴了，看多喜庆哈，没有，哎呀，低了，哎，偏了一点，低了，还好，往上一点，偏一点，稍微偏一点，可以吧？可以，哎，这个位置可以，我来来来，哎，大家一
谢，恭喜恭喜！你们来了，哎是，来来吃喜糖，吃喜糖，谢谢谢，花生瓜子，来吃喜糖啊！来吃喜糖，吃喜糖，吃喜糖，来来来。哎呀，你行了行了，贴的挺端正的，要不要拿个尺子给你量一量啊？妈，不瞒您说，我还真紧张，昨天晚上一宿没睡啊。你紧张什么？是你儿子结婚。不过你这次啊，主动的操办玉芝的婚事儿，而且办的呢像模像样的，还出乎我的意料，不错。妈，儿子公司办这么大。又开分店，又跟国外著名设计师合作，我这当老子的别的忙帮不上，那我还不多帮他在家里边料理料理啊？行啊行啊。奶奶。哎，鱼子下来了。哎呀，媳妇儿可以。这件衣服真漂亮。哎、很帅很帅。啊，怎么样，像样吗？像样。可以可以，很帅很帅。好精神呢、啊。不过我们啊想看新娘，不是看你。新娘一会儿就接来了吧，一会儿去接她吧，对吧？岁的小宝宝呢？妈妈也没能陪你长大，怎么突然之间就要嫁人了呢？妈，就算我成了家，或是以后有了自己的孩子，我都是你的女儿，永远陪在你身边，一辈子不离开你。小傻瓜，哪有孩子长大了不离开妈妈的？这半年下来，我已经习惯了这样的生活。下个月我去欧洲参加古风珠宝艺术交流，你不用陪我去。可是这样，小杰，你看看谁来了？表姨，小云，我还以为你赶不及回来呢。怎么样，之前的事情都处理好了吗？你结婚的日子，不管是在哪都回来，官司的事情已经过去了，你就不用操心。看看小姨，这是我送给你的结婚礼物。哎呀，小云，你真是太有心了。小杰，你表姨啊，这是把你当亲生女儿给你置办嫁妆呢。嗯，谢谢你表姨。哎呀，我们都是一家人嘛，怎么谢来谢去的，反而客套了。小杰，这是我跟你妈妈一起送你的礼物。这幅镯子的寓意是龙凤呈祥，情比金坚。女儿一定要幸福。谢谢爸。来接你，你可要好好为难为难他。我在网上搜索了36种为难新郎的方法，全在我的百宝箱里。哎，一会儿你可不要轻易给他开门啊。你可结婚了？是啊，确实不容易啊，多活呀。开始不早去啊，听着是不是？是是。是来了，他们来了。
想怎么样？一直，你要想追新娘的话，先过我这36关。好，来吧。第一关，做1000个魔怔。你眼中的神色是我心里颜色。哦哦，再想你一遍，我就傻笑，跟你什么都特别，散步也想冒险。你这一趟一趟的往外面跑，你是想看我们呀，还是想看看别人呀？是怕错过及时啊，还是怕平真太胡闹？沉住气。结婚一生一次，开开玩笑，看看他的诚意，有什么大不了的？好吧。可是品真准备了一箱子刁难他的东西啊，我看于直一时半会儿恐怕进不了门楼。品真，喂，高杰，玩大了，于直第一关就过不去了。什么？他说实行第二计划，要攀岩，从外墙翻到你房间去。那万一出事了怎么办呀？于直，高杰，我来接你了。你快下去，很危险啊！喂，哎，于直，于直，于直人呢？老婆大人。这厢有礼吧？骗我！箱子还在吗？在啊，怎么了？那就好，今天晚上我要你一关一关接受考验。不要了吧。哎，遇见我你还想逃？我才不会逃呢，就光遇见你我就花光了所有运气。让我做爱情的奴隶吧。伤害，有谁不期待？从未感
手吧，不用表白，未来的时光都不要放开。去爱，向着未来。